小伙啊，打扮这么帅干嘛去啊？啊，那个我去见个朋友去了吧？男女的？啊，女的。那正好，我也有事，走，我送你去吧。哎，对，不是我去见朋友，你去干嘛去了吧？不让我去是吧？对呀，你就别去了吧。那你这个月工资？啊，行，去，没说不让去是吧？但是去了以后你别乱说话行吗？行，保证一句话不说。啊，行，那走。行。哎，小伙啊，你朋友长得挺好看的。啊，还行。小伙，这谁啊？啊，这是我老板，对我老板。老板还挺有品位的啊，还行。小伙啊，你们俩怎么认识的？哦，啊，那个老板，你一会儿不是有事吗？啊，对，要不你先去忙去吧，行吗？老板，那个你先去忙去吧。老板，你怎么了？困了？哎呀，别提了，昨天晚上小虎睡觉又踢被又磨牙又打呼的，一晚上都没休息好。啊，小不是伙，你个渣男，以后再也别找我了。不是，哎，不是，老板，你干嘛呀你啊？小伙，你个渣男，赶紧给我回家去，听见没？你